古早古早有一只电狗，咿呀姐姐台语故事集，内容是6篇透中岛的故事，由咿呀姐姐改编为台语版本，还有精美可爱的插画，加上最熟悉的配音，内建你最熟悉的笑点，适合大小岛民亲子共读，做会读做会学。我们想要给岛民一个比较特别的版本，所以有一个故事集加上超可爱贴纸的隐藏版组合，每本都会由咿呀姐姐亲笔签名，前150名还会有专属署名加上祝福语哦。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恳请多多支持，现在就经由资讯栏连结拥有吧。哪个岛最热？透中岛。嗨，我是小易，欢迎来到童话透中岛，一起从童话故事里发掘生活中的各种小知识吧。我们都在透中岛更新哦。你们在干嘛？各位岛民，你们听得出来吗？我在制作低成本的人体风声，用人的声音模仿风声。我刚刚呢是用别的道具，听起来好像是骨头断掉的声音，骗大家的耳朵。我呢是直接敲桌子，发出敲门的声音。那我是发出我的声音。这边呢，先让大家的耳朵小小暖身一下，因为这一集的大来宾是跟各种声音有关系的人哦。至于怎么有关联呢？这一集真的很专业，大家的耳朵要认真打开了。那我们前面会有一点点的声音小教室哦，赶紧欢迎我们的大来宾张艺婷小妹姐姐，欢迎。哇，这个又小妹又姐姐的，大家很混乱吧？就是小妹姐姐。嗨，大家好，我是小妹姐姐。基本上我现在是有自己开一个小小的声音工作室，大家可以认为我们是一个听觉的战队哦。那我们的工作呢，就是要做影片，你们看到的影片之外，你们听到的所有声音，其实都是我们公司可以负责的哦，像是音效啊，还有配乐等等。小妹姐姐会希望我们怎么称呼你呢？你这个工作跟声音这么息息相关。大家通常称呼我为音效设计师，但我同时也身兼配乐师。哇，这2个名词想必对岛民们来说应该会非常陌生哦。不过没关系，我们接下来就会一一的解密，告诉大家这些是什么。没错，今天小妹姐姐这位大来宾的工作也跟我们哥哥姐姐非常的有关联哦。至于怎么有关联呢，就要麻烦小妹姐姐来帮我们的岛民上课咯。好，像音效的部分呢，我可以简短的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通常会简称整个声音的流程叫做声音后期制作。比如说我们一般在看戏剧的时候啊，在我们要开始工作之前呢，我们会跟导演一起开会，先确定说这个影片里面有哪些地方想要设计成什么样的音效啊，想要放什么样的音乐啊等等。然后呢，我们就会拿现场的收音师收到的声音来开始整理，然后剪辑。这个剪辑的部分呢，会包含有对白的剪辑，然后也会有一些环境音啊，还有音效的剪辑跟设计等等。接下来呢，我们就会有一个部分是跟其他哥哥姐姐比较相关的，就是其实演员也有配音的这一块哦，就是我们称为事后配音哈。然后再来呢，就是小朋友们比较可能常常在影片里面看到大家会解说做声音的人的工作的时候，会有一个拍出来给大家看的叫做拟音师，也就是 Foley。我们有一个专有名词叫 Foley 哈，拟音师的这个位置，它会就是像一开始小朋友们听到的，会用各种你原本不觉得是那样子的会发出那种的声音的道具来做出来骗你的耳朵哈，比如说用筷子啊或者芹菜啊等等来做出就是骨头碎裂的声音，这个就是我们叫做拟音或 Foley 的制作。然后再来就是会有一部分其实是配乐的制作，那配乐的话它可以是额外拆出去的另外一份工作，那就是跟音乐比较相关了。然后最后我们会把所有上述的声音呢都通通加在一起，把它混在一起，这个工作叫做混音。
哇，听起来好多专业的名词哦。我们来一一带那个岛民恢复一下记忆好了。所以像我们哥哥姐姐讲故事啊、说话啊、聊天，这个就是对白，或者是刚刚小妹姐姐有说的演员会需要的事后配音。然后前面有听到咔嚓很像骨头断掉的声音的那个呢，就是我用竹筷子凹断，假装是骨头断掉的声音，那个就叫做音效。那像我刚刚敲桌子的这个，它也是音效哦。刚刚这样子听起来，如果就是以童话透中岛的故事来举例的话，我们哥哥姐姐讲故事的声音是对白。那除了这个讲故事以外的，不管是音乐啊，或是音效啊，都有可能是小妹姐姐的工作内容咯。对，没错没错，就是基本上所有耳朵会听到的东西都是我们的工作内容哦。这让我想到之前我们带营队上课的时候，有请大家打开耳朵或是翻找一下记忆，比如说我在菜市场，我在农场，可能会听到什么声音，只要你耳朵听得到的任何声音，都有可能是小妹姐姐制作出来的哦，或是把它放上去的。当时呢，我们记得这个学员们，他们有一些是用人的声音，然后去装成动物的声音，这是一种。但是呢，也有人是说，我现在是风声，我现在是脚步声，我现在是敲门声，这两种都是小妹姐姐的所谓的 Foley 或者是音乐音效的内容之一。所以小妹姐姐真的好专业哦！我们在看卡通、看电视节目，或是甚至是看电影的时候，其实大家应该可以想象，耳朵听到的所有声音都是经过复杂又精细的设计和制作。岛民可以想想看哦，如果你今天拿手机或是拿相机录影这就是影片哦，常常会不小心录到电风扇的声音，或是忽然有人哈啾打喷嚏那这个影片可能就会需要重录，或者是之后再把这个突如其来的声音剪掉。所以这个小记者录访问问题的时候，一定都有遇到过吧？我想，对对对，而且呢，有跟着我们进录音室体验的小岛民，也一定知道要让这个声音很完美的呈现，需要多少努力，以及注意多少的细节。我们记得进录音室的时候，就会叫大家要保持安静，不可以发出声音。别人在说话的时候，只要发出一点点声音，就必须得要把它处理掉。那小麦姐姐这边有没有工作上在处理这种奇怪的声音的经验呢？如果说到是对白的话，举一些比较我们常见的例子好了，就是比如说你看到一场戏它的风很大，这个时候就可以预期现场收到的声音一定都是风声对，所以这个时候很大的比例，那个我们就会需要重新把演员叫回来配音了然后我们也有遇到另外一个情况呢，是有些时候现场收音器材有可能有断讯的问题，但这个演员又叫不回来的时候，还好他只断掉1-2个字，然后我们就用我们自己的声音补上去，然后没有人发现这时候就要展现模仿的功力了。是的是的，就等于你讲话的音调还有音色，要先找就是音色跟这个角色相符的伙伴的声音，然后也要模仿他的语气跟模仿他的那个情绪，这样子我们才有办法把那个字剪进去。所以小妹姐姐才是真正的声音魔法师对所以我们所看到的影片，不管是Netflix 上面的电视或者是电影其实拍摄的现场并不是如我们眼睛最后所看到的那样子的状态，都是经过很多后期的这些努力，不管是把声音叫回来，然后重配，或者是运用一些什么魔法，把他们的声音调得很好很完美，才能够呈现给大家，或者是用各种声音创造那个环境。因为有的时候在这个环境里面可能会有很远的声音，很近的声音，如果只是用录音机，如果只是用camera 去录的话，不一定会录到很远的声音，可是这个环境应该人耳会听到很远的声音，这时候就会需要小妹姐姐这个声音魔法师把声音加上去，让大家真的觉得我在这个环境里面我举个例子好了，就是大家想象中如果要想到夏天，你们会想到什么？蝉鸣。没错，所以我们要强调这部片很有夏天的感觉的时候，通常我们就会加入蝉。那相反的有一个状况，就是其实剧组们在拍的时候并不想要它看起来像夏天，但他们就是在夏天拍的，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疯狂的把蝉给杀掉。
这个因为小圆姐姐很喜欢追剧，所以我有看过这些幕后花絮。演员们呢，其实常常在夏天拍冬天的戏，在冬天拍夏天的戏，因为这样子才能够赶得上在真正夏天的时候播出。于是呢，冬天的时候演员们就会穿得很单薄，装的一副很热很夏天的样子，或者是呢，就像小妹姐姐说的，在夏天的时候却不可以录到一点点蝉鸣声，因为这个就不符合冬天的情境。哇，这么不可或缺的一项工作，就会需要一个舞台来让大家认识他们。大家还记得之前请来的阿拉斯大来宾是唱歌厉害到入围金曲奖的歌手，还有星星哥哥是金钟奖主持人奖。今天呢，我们的小妹姐姐她在这个工作领域的奖项，则是金钟奖、金马奖里面的音效设计奖。所以呢，小妹姐姐也是金钟奖得主哦。又一个得主登岛啦！那我们请小妹姐姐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她录制这些作品发生有趣的事情。好，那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去年刚获得金钟奖的作品，就是它是一部短片，是公视所制作的，叫《回收厂的夏天》。那它是在讲述一个少女在回收厂里的故事。所以呢，回收厂里的声音就变得很重要哦。就是我们除了处理现场收到的声音之外，因为还需要补强非常多环境所带来的感觉，所以我们也有额外的，就是收音伙伴，她是专门采集声音的另外一个姐姐，她就跑遍了就是花莲那边的回收厂，去采集了各种回收厂的声音。哦，这个就要实际的去采集声音，而不是用假装的。而且还有就是剧里面呢，就是不同的角色骑的是不同的摩托车，那你们可以想象，就是很帅的那种125的摩托车，跟就是快要坏掉的100的摩托车，应该声音是蛮不一样的。对，所以那个也是我们伙伴去采集来，然后我们再来把它制作上去。哇，那前面有听到了音效跟环境音，还有 Foley 的拟音的部分，最后一个就是配乐啦。我们还没有聊到配乐，就轮到我们的小记者登场啦。是许愿池，想请问为什么会想做配乐？好的，就是小妹姐姐大学的时候，我念的其实是广播电视学系。其实大家就是在学习怎么拍片啊，怎么录音啊等等。那个时候班上大家其实一窝蜂的，就是想要当导演或制片嘛。但是呢，就是拍过几次作业之后，我开始深刻的体认到这个是需要天分的。哎呀，对，但是我发现我的天分在别的地方，也就是听觉的地方。我发现其实我对于就是声音啊，还有音乐，还有戏剧之间的组合，非常的有感觉。就我很快的可以知道说，这段好像是需要音乐的地方，这段好像是可以走什么情绪的地方。那音乐跟音效最大不同的地方，其实是音乐是用来控制观众的情绪的。音效比较是给一个大致的一些基础的知识，比如刚刚我们提到的，可能是这个角色他在什么样的环境啊，他在什么样的季节里。但是音乐给的呢，是导演想要观众去感受这场戏到底是悲伤的、快乐的，还是兴奋的等等，这个就会是音乐来负责的范畴。所以我就后来觉得说，找到自己的喜欢跟优势的地方，其实比你硬要跟别人一样来的重要。所以最后我就选择，我在学校的时候就开始慢慢的有练习写音乐，然后我的毕业制作呢也是跟大家都不太一样，我是先把音乐写出来之后，我才把画面搭上去的。跟之前我们访问过的音乐家还有插画家的路线不太一样，他们是一直都很喜欢做这件事情，即便念的不是相关的科系，可是因为很喜欢，所以去努力的学习跟钻研。那小妹姐姐呢，是她一路的有在相关科系去学习，那在这过程中呢，也努力发现了自己更着重或者是自己更在行的地方，就是声音。我是 Chelsea， 我想问，配乐是什么？就是乐器演奏或唱歌吗？好，配乐是什么？配乐就是如果声音要传达一个情绪的话呢，通常会是音乐要负责的工作。那配乐其实可以分成戏内跟戏外哦。戏内跟戏外的意思，也就是角色听到的音乐，或者是观众要听到的音乐。
角色内心的音乐？应该是说，比如说今天有一场戏，然后呢，里面的角色，比如说我们说一只皮卡丘好了，皮卡丘它就在一个房子里，然后它打开了它的收音机，那收音机里面放出来的音乐呢，是皮卡丘本身听得到的音乐，那个就是戏内的音乐。那戏内的音乐通常有几个功能哦，就是一个是可能是要反映那个角色当下，他可能就是想要听音乐，然后让自己开心一点等等，这种比较有驱动性的功能。它也有可能是导演故意想要放这个音乐暗示什么，这个时候它就同时也成为了真正的配乐的功能。但是大部分我们听到的配乐呢，其实是角色听不到的哦。比如说，我们就看到皮卡丘走出门，然后我们就放了一段有点惊悚的音乐。这段音乐其实是给小朋友们听的哦，不是给皮卡丘听的哦。所以配乐它的功能性跟类别，我们大概这样子的区分。那一般我们也会说，比较有音乐性的东西会被归类在配乐，但是在某些片子里呢，确实音乐跟音效的界限是很模糊的。比如说恐怖片好了，对，因为恐怖片会使用的是一些比较有个专有名词叫做无调性音乐，就是它比较不是一些听起来很好听、很悦耳，一般我们认为音乐该长的样子的那种音乐，有时候就会是音乐跟音效其实都可以做。这个时候呢，就分工会比较模糊，但是其实它给的效果是一样的，它一样是要给观众去感受说啊，现在好像很恐怖，现在好像很紧张。哦，汉堡姐姐的理解像是，如果我很崩溃的时候，这个主角，然后想起了哒哒哒哒哒哒哒，但是这一段音乐呢，在主角真实存在的环境里面，并不会出现的。对这个就是配乐。那恐怖片，比如说很紧张，哒啦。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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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这个也是主角很紧张，在开门的时候是听不到的，想要让观众感受这个紧张的氛围的，没错，这个就是配乐哦。没错，没错。我是小学长，请问学配乐是要先学会什么乐器吗？问得很好，在早期呢，会写配乐的人呢，确实早期都是学乐器。然后以前因为也还没有科技没有这么发达，没有电脑这种东西的时候，大家要先学会乐理，因为你要手写谱，你要写得出那些音符，然后你才能让其他的乐手老师知道他们要演奏什么样的音乐。但是呢，现在呢，我会说不一定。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其实我们的科技非常的发达，所以有各种各样长得不是原本像乐器的东西。现在有一些是做成，比如说小小的一颗球，然后它上面有很多按键，然后你其实光按那颗球，你也可以，就是它上面是有音阶的。你要用那个东西做音乐，其实也可以。也就是说，现在的门槛非常的低，你不见得要会乐理，不见得要有办法写出谱来，但是如果你就是对音乐是有你自己的想法的时候，你是可以也是写出自己的音乐的。不简单的说好，其实大家就是在家里面拿个打击音乐好了，它是最容易被接触的，因为你只要敲敲打打就可以。没错，所以那个有节奏的东西，它也是一种音乐啊。所以我会说，现在的话其实不一定。所以那颗球上面有很多按键，它会发出什么声音呢？各种，它可以有音阶，然后你也可以调整它发出不同的音色，它可以发出类似钢琴或是小提琴都有可能。我知道了，像是如果家里的计算机会发出声音的话，是的，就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乐器。然后大家想想，洗衣机按那些按键也会有一些音效声，还有那个用铁齿弹铁齿，大家有看过那个影片吗？就是他弹那个铁齿嘛，然后你把它放在这边，然后端一端一端，但是因为端的声音会根据你的长短有变化，所以你在演奏那个铁齿的时候，你就只是把铁齿移得出来一点，桌边。对对对对对，大家可以上网搜寻，或者是像玻璃杯，然后转圈圈那样发出。对，没错没错，一样的玻璃杯，但是装不同的水，对，可能就会发出不同音阶的声音，对，不同的水量，水量，对对对，吹口哨也是啊，对吧？对。然后像那个我们有一种乐风，它比较像是想起来了，佛朗明哥的音乐。所以其实光是拍手，你也是可以成为一个会演奏乐器的人哦。对，就可以配乐咯。没错，没错。哇，那这样很好哎，因为原本汉堡姐姐好担心自己一直都没有学过音乐，会觉得音乐离我好远哦，那些好难哦，大家都会那些音符在五线谱上跳来跳去，才会知道怎么样做出一段音乐。
原来连铁齿都可以。所以小妹姐姐决定要学配乐的时候，自己是会乐器的吗？我刚好小时候有学钢琴，但是因为我确实对乐器好像还算有一点点天分，所以其实我也有自学吉他，是自学的。然后我国高中的时候都加入的是国乐社，然后那个时候我是在打击的部门，所以我就是那个时候练了一些比较是节奏型的东西。对。然后甚至我那个时候去英国念书的时候，我也有加入了就是非洲鼓，跟有一种很特别的东南亚的乐器叫甘美朗。对，就是我大量接触了一些不太一样的音乐类型跟乐器这样子。其实也是喜欢音乐，那借由去学习各种不同的乐器，可以感受到这个乐器给人不同的感觉。对，那而且也有助于不同民族的乐器跟音乐，它也有不同的氛围跟样子。我是郑安彤，请问小妹姐姐要自己写歌吗？如果你歌写不出来的话，要怎么办？这个问题很可爱。我们会需要写歌，那写歌的状态呢，通常是在几个可能性之下，就是我们看的片子，有时候片尾曲会需要一首歌，或者是就是小妹姐姐有写过大量的英文儿歌哦。哇，对，没错，没错，没错，岛民们是听过的。对，我不知道的。对，然后写不出来其实是很常见的事情，但是不太会卡很久，是因为其实客户啊、导演他们都会给很明确的方向，尤其他们会给就是几首已经存在的歌，然后我们会去参考说，那我们这次要写的歌，它可能是什么样的功能，什么样的类型，想要轻快一点呢？想要乐器的编制是什么呢？然后想要用什么语言唱呢？我甚至有写过台语歌，对，是因为之前有做过的一些那个戏剧的内容，他们需要一首台语歌的片尾曲，这样子。那时候我就参考了不少，就是江蕙的歌。对，没错，没错，没错。在创作之前呢，也是需要做很多的功课跟累积，才有办法突破创作的瓶颈。其实音乐也是一种表达情感一个很重要的方式。在我们前几集里，好像小岛民都会陆续有问到说，如果没有灵感怎么办？那刚刚小妹姐姐好像也提供了一个蛮好的方法，就是去找一些素材，去找一些样本，去搜集一些资料，来帮助大家。也许有一些参考资料可以激发一下自己的灵感。就像小当家哥哥有时候写故事写不出来怎么办？没关系，就把电脑摆着，去看别的卡通啊、节目啊、电影啊，让自己的头脑离开那个状态，我们重新再回来，然后你就会有灵感了。我是徐雅涵，想请问有录过什么有趣的声音吗？这个问题我可以结合音乐跟音效来回答一下。我们之前有做过一部动画片叫《导引》，它是逐格动画，然后里面有非常多导演自己创造出来的生物，所以它并不真的存在这个世界上，它是想象中的。对，那这些生物的声音是什么呢？然后因为这部片我们需要大量的音乐，因为它没有对白，所以我们基本上是采用大量的音乐去带动它的故事，但是这些生物我们也都有设计声音给它。那里面我们就有使用卡祖笛，好，我今天有带来，但是小岛民们可能看不到。它是一个长得有点像烟斗的东西，然后我们当初就是使用这个东西来模仿里面的一种鸟，因为那个鸟其实也不是真的鸟，所以我们就让它发出有一点偏卡通的声音，它就会类似大概是这样子的声音。刚刚小妹姐姐说的没有对白的意思，就是他们不会说话，有点像是小小兵那样，他只会发出各种的声音。那尤其角色又是导演自己设计的，很特殊的，不存在这个世界上真正的生物的，就会用一些很特别的声音来给他帮他发声，这样子。哇，听了小妹姐姐这么多的分享，我想要问一下，我们有没有可能在哪个地方听到或看到小妹姐姐的作品，体会一下你所施展的魔法呢？
实际的作品的话，我们今年下半也会做一个新的动画，但是还在制作中。这部动画叫31日，对，还是一天当中有3个小时的意思，就是当未来人们24小时中每天只有3个小时是醒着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的一个短短的动画故事。还有另外一个是我们的拟音师呢，他有加入一个剧场叫长剧场，长是吃东西的那个长，尝一口的尝。他的职位是在现场表演的时候制造那些音效，所以大家小朋友如果有兴趣，可以查查看长剧场下半年的一些演出。他通常也是做一些比较是小朋友们可以看得懂的剧哦。所以也可以到那个剧场里面去感受，就是拟音师他创造的魔法。没错，你也可以偷偷的学到一些小小的制造音效的配播。没错。今天很谢谢小妹姐姐登岛来跟我们聊聊专业的声音工作。哇，想必今天的知识量真的是好庞大呀！对呀，也相信我们喜欢听故事的小岛民们之后，他们的耳朵会越来越灵敏。除了听故事，还可以分析出更多有趣的声音。大家继续努力开发耳朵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Hello， 又到了午安点点名的时间了。这礼拜小云姐姐的新书刚上市，所以有点忙碌，也很感谢岛民们对小云姐姐的支持。套用岛这边有一个书加贴纸加签名的组合，大家想要收藏的话可以参考看看哦。这礼拜有谁来参加午安点点名呢？首先是三爪雨欣，三爪很勇敢的代表班上参加硬体字比赛，只要有这个勇气去参加比赛，然后很认真的准备，很认真的完成，这样子的精神就很值得肯定哦。再来是陈翔、陈曦、齐章、齐慧、齐诺，然后是新桥、易凯、陈俊。新桥这次5年级的期中考第1名，恭喜恭喜！你的努力有了回报，我们为你感到高兴。再来是佩玉、佩杰，还有住在比利时的伊轩、程轩。虽然比利时的天气变好冷，又常常下雨，不过伊轩的足球队还是风雨无阻，照常户外练习。爸爸妈妈都以你为荣，我们也以你为荣哦。程轩虽然年纪还小，不能加入足球队，但是每次都在旁边自己练习，也踢得有模有样。你也非常棒哦。接下来是雨谦，再来是又快要段考的雨堂。国中生的课业真的比较繁重，不过呢，考完就可以去户外教学了。户外教学真的很好玩哦，很值得期待，并且也谢谢你的祝福。我们真的很认真的做这本台语书，所以当然也希望可以推广给更多的人知道咯。然后是逸翔、逸晴、逸荣。逸翔很荣幸被选作字音字形比赛的选手。这个比赛很需要知道很多字音字形，而且也很需要细心，是一个不简单的挑战呢。我们在这里要为你加油。再来是东东、江江，谢谢你们的祝福，我们会加油努力推广这本书的。再来是小鸡宝宝，这次考试进步很多，你很开心，我们知道了也很开心哦。接着是巧云、佑君，然后是小芝麻、麦麦。再来是都在练习运动会大队接力的小琪亚，祝福你得第1。最后是子玉，小云姐姐也非常的谢谢你的祝福哦。听说这礼拜会急速的变冷，大家一定要多加一件衣服，多穿一件外套，保护好身体，不要着凉咯。这样子才可以开心的去户外教学，去运动会，身体很健康的去参加比赛。新的一周要开始了，大家都要加油哦！